今天带大家用箭麻绳做一个桌腿猫抓板，先量好绳子的长度，对折一下，线头的地方留出一小节长度，注意这里要压住第一圈。开始沿同一个方向缠绕，然后就这样一圈圈的缠绕下去。缠绕一段距离后，将线整理得更密实。剪掉多余的箭麻绳，最后一节线塞进末端的线里，多塞一圈更牢固。抽取上端的线头，这里要用力呀。整理好后，剪掉上下两个线头，完成。